它这个冰化的慢，因为它冻得比较实。你把它做好了之后啊，那个冰它不是会化吗？化了之后不有水吗？把两个东西弄在一起，中间不有水吗？你推进东西再一动，它中间的水它就冻成冰了，就自然而然连在一起了。青椒一直在做，埃菲尔铁塔是那个世界建筑系列的一个开头。今后会做一个系列，就比如像那个英国大本钟，纽约的自由女神像，以及那个凯旋门，或者是悉尼歌剧院，然后到时候那个中国古建也可能也会陆续的做故宫、长城什么之类的。欢迎下载澎湃新闻客户端。